当地时间20号晚，2019年国际网球名人堂入堂仪式在美国举行。已退役的中国网球名将李娜正式进入国际网球名人堂，成为进入该名人堂的首位中国乃至亚洲的球员。名人堂在声明中表示，基娜曾经世界排名第二，获得过法网和澳网女单冠军的李娜，不仅仅是因为她的战绩，还有她对这项运动的热爱，以及在培养激励年轻人方面发挥的巨大作用。